现在来介绍一下013和015的功能设置。长按进入设置界面后，松开按键。如果在这里长时间未操作的话，会自动跳到主界面。首先是电压设置选项，短按进入下一步，这里是电流量程设置选项，在下面三个分别是能耗、容量、运行时间的清零设置。首先来介绍一下满电电压和截止电压的设置方法。在电压设置选项时，我们长按进入。首先是满电电压的设置，可以看到设置位依次从低到高循环跳动。设置位的话，总共有四位，小数点前三位和小数点后一位。这里如果我满电电压需要设置成12伏，那就对应设置位设置成12就可以了。这个值就代表是12。跳到哪一位的时候就可以设置哪一位。现在满电电压就已经设置好了，我们再长按进入截止电压的设置界面。这里就是截止电压的设置界面，设置方法和满电电压一样。比如我截止电压需要设置成8.5伏，那就把对应的设置位设置成8.5就可以了。现在截止电压就已经设置好了，我们再长按保存退出到主界面。电压设置就是这样。现在来介绍设置电流量程，如果型号是013的话，可以直接跳过。在电流量程设置选项时，我们长按进入。出厂默认的量程是100安的，根据所配分容器大小来设置量程。如果你的分容器大小是200安，那我们就需要把量程调到200安。短按选择量程，然后我们再长按保存退出。电流量程设置就是这样。现在来介绍数据清零、能耗、容量、运行时间的清零方法一样。我们选择到对应项的时候，直接长按就可以清零了。清零后会自动跳到主界面。数据清零需要一个个清零，没有一键清零的功能。最后介绍一个休眠功能，在主界面的时候，直接短按一下就可以进入休眠状态。在休眠状态下，所有测试都会停止，再次短按就可以重新开机测试。